这是我们俱乐部的女孩子聚会，周末我们一起去参加比赛嘛，然后顺便也是这个朋友的生日，然后呢，他们其实最好的一个礼物也不用花钱的，就是咖啡在床上，然后就早上起来的时候，这个呢，就我们就伺候他把咖啡送到床上，然后因为蛋糕我就不买那个大的蛋糕了，因为大家都到这个年龄对蛋糕并没有那么吸引力，而且吃不完你还得拎着走是吧，然后就买那个叫做核桃酥替代。其实高光时刻我没有拍摄到啊，高光时刻就是我们把这些气球拿进去，然后唱歌，然后挪威那个生日歌很有趣的，他是一边唱歌，然后大家围着寿星唱歌，然后会转圈圈，然后跟他屈膝礼，然后点头，这个很好玩的，但是可惜我没拍到高光时刻。然后送了他那个就是沐浴用品，沐浴用品，按摩膏吧，好像是，我也不知道。然后这也是我们离开的时候，就是你要把房子更加收拾的，你进来的时候是一样的。这一点挪威人真的是做得非常非常的好，我很喜欢。然后这个房子呢是2000块钱住一晚上，它是一个公寓楼，它是在3楼，这种房子没有电梯，是3房，然后厅，还有客厅、厨房、洗手间这些都有的，阳台肯定这些都有的，但是全部新的装修。我觉得还是挺好的，因为我们6个人住嘛，就我还觉得挺划算的。然后我也是第一次住城市的公寓楼，我以前都没住过，要不就城市住酒店，要不就是森林住露营地了。然后我也不知道他们在哪里找的这个房子。挺好，而且我们不需要带床上用品，他会注明的，你需要带床上用品，也会注明你需要清洁，但是大家都会清洁的，走的时候都会帮人家收拾的，跟来的时候一模一样。这个，就是老生常谈的这个话题。然后早晨嘛，周日早晨嘛，我们就收拾好。就出发了，赶下一场森林野外定向了，因为我们是周六从家里出发的，周六是城市定赛，然后今天是周日，我们现在就去开车去那个森林里面，去森林里面的定向。感谢您的支持，继续观看吧。